好，这个死刑犯广德强呢，法官曾经批评他是泯灭人性。不过在等待枪决的六年当中，台中看守所的管理员跟他相处，却发现其实他好像还蛮善良的。这个管理员呢，在广德强被枪决之后，他写了一篇作文，是以悟为题，悟就是领悟的悟。他去参加了矫正署的征文比赛，还得到了首奖。管理员就说，广德强其实在监狱当中会主动帮助年纪比较大的受刑人，连好吃的东西也会先留给他们，似乎呢是本性不坏，只是因为交到了坏朋友。暗夜敲响，震惊北中南。在台中看守所待了六年的食人魔广德强，也在去年11月21号这一天遭枪决。10年前震惊全国的台中女保险员分尸案，法官痛批她泯灭人性。2007年判广德强死刑定验，去年底枪决。但等待枪决的六年间，台中看守所管理员张基谋目睹广德强的善行，并在枪决后以悟为题记录两人的心灵对话。得知爸爸过世的消息，广德强泪流满面，自责连爸爸临终的最后一面都没见到，不配做人。张基谋开导他，流泪只会让父亲离不开，诵经及抄写佛经回向给父亲才有帮助，也因为爸爸离开让他顿悟生死，热情孝道才是最艰难的关卡，是死囚最遥不可及的渴望。从此广德强主动帮狱中年老受刑人折棉被，把好吃的饭菜留给他们，可见他本性并不坏。广德强六年的时间牢房里静待死神，同时透过佛经探讨人生道理，在看守所高墙内展露人性的良善。中央新闻杨州生闻思涵台北报道。